好，第二道题，就是直升机一般呢是采用垂直的尾桨，20呢是采用了倾斜的尾桨，它的目的是什么 ？A. 降低直升机噪声 ；B. 保障地面维护人员的安全 ；C. 提高直升机的升力。您说的这个倾斜是指这个吧？这个这个的尾桨，对，它有点向上，不是垂直的，对，不是垂直地面，它是这样的。对，它有一个向上的一个偏转。一个偏转。为什么是倾转？这不对了啊！你这个设计得有问题了啊！做不出来。你这是个垂直的，做不出来是吧？你看，做不出来得想办法呀！你还是个设计师，你。你选的哪个？我选的是降低直升机噪声。升力跟升力关系不大，升力因为主要是由主旋翼来的。对。噪声主要是来自旋翼，而旋翼的噪声主要是来自翼尖的部分，是吧？桨窝拖出的窝被后面的桨叶所打到了。打到了。对。被后面桨叶跟上来要打到，所以有没有可能这个稍微偏一点角度会改变它这个气流的这种？你选的哪个？我想会不会是 C， 就是它通过这样去改变它那个气流的方向，然后让它更容易的往上那个起飞。我就问你，尾翼一般是用来干嘛的？它这个尾桨是2个功能，一个功能是平衡旋翼的反扭矩。对，你要没有这个尾翼，它直升机会容易打转转。它用这个来平衡这个力量。第二个呢是改变航向，你不是要拐弯吗？改变航向嘛，主要是这2个功能。我觉得，但是如果是说调整方向，像 B 也有点合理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所有人答案的比例。选 C 的占了80%，选 B 的只有2%，那应该都是地面工作人员的家属。选 A 的有16%，正确答案是？正确的答案是 C， 提高直升机的升力。你蒙对了。这个解释之前啊，小尚，我得问你个问题啊。哎，我们现在这个尾桨，它是不是可以分成一个水平方向的力和一个向上的力？对。水平方向力是不是就可以平衡我们的航向？这个力呢，是不是就是附加的我们的一个升力？对。那么这样做的好处，除了升力提高以外，它还能带来什么好处？因为这2个方向的力，它也会形成一个合力，对吗？对，太对了。通过这，我为什么学文科呀？我耽误了自己一辈子，我觉得。我用了一个水平方向的力，用了一个垂向的力，而实际上它发出来的是一个斜边的一个力。斜边的力。我用了2条边，这样我效率就高了。第二个呢，是提高了它在高原的这个升力。高原空气稀薄。对，它这一块的重量啊，带来的这个拉力的提升啊，相当于商载的10%啊，太可观了，提高10%。这就是创新的来源。